台风已登陆，出现大范围降雨大风。本报消息：9月28日夜间至29日凌晨，10号台风已登陆中部北面。台风中心位于义安、河静省区域。登陆时风力为10至11级，阵风达14至15级。据国家气象水文预报中心消息称，9月29日上午7时，台风中心位于北纬 18.8 度，东经 105.1 度，属于义安、河静地区。此时台风减弱至9级，时速75至88公里，阵风11级。未来3小时内，台风将继续以时速约20公里朝西北偏西方向移动。国家气象水文预报中心作出警报，从9月29日至30日，清化至河静地区、北部平原、富寿省以及山罗省和老街省南面将继续出现大到暴雨，降雨量普遍为150至250毫米，有地方为400毫米以上。与此同时，西原和南部零星出现阵雨与旋风，降雨量10至30毫米，有地方为80毫米以上，预警3小时内降雨量超过100毫米的强降雨风险。在雷雨中可能会出现旋风、雷电、冰雹和强风。从9月30日晚上起，全国大雨将逐渐减弱。到9月29日上午7时，义安省记录阵风伴随大雨，因仍潜在危险，故民众仍不敢出门。同时出现大面积停电。义安省兰河堤坝沿途区域树木倒伏，房屋顶被掀，铁皮瓦及水泥板四处飞散，特别是多处严重受淹。